力量。好啦，各位，真令人感到意外啊！到目前为止的投票，本台竟然有35%的人完全没有用 AI，这真是难得的一件事情啊！我们大家再看看到中间的时候，到底状况怎么样？我们今天要先讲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就是全球的黑市走私交易啊，在 GPU 已经变成国力竞争的关键之下，到底是怎么走的？到底是怎么在路上一路悄悄的打破禁令，运到这些需要的人身上？现在一张 GPU 的价格，以重量来讲，搞得比毒品还要贵啊！所以这种让国家强身健体，能够有更好的发展的这种电子毒品，到底是怎么走的？我们今天花了很长很长一段的时间往下走，让你知道这个故事到底怎么样，顺便让你知道这个背后影响股价最重就这个啦。那我们就慢慢来讲。今天的定场诗是应蝶四香浮海船，星舟柔佛算力谦，吹风枪过标签落，甲甲真心换眼前，千军击溃翻无际，先插电源即永年，24年门半掩，今宵始问启门远。来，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啊，是3月有4名中国工程师飞吉隆坡，一人带了15颗硬碟，80 TB， 租了300台辉达的伺服器，硬碟分装4箱。前一年只有用1箱哦。华尔街日报说，没有人说得清楚这一群工程师违反了哪一条规定，因为实际上没有违反规定。我他妈运资料不行吗？但黄仁勋被问到美超微的时候呢，只说他们要自己管好自己的公司啊。但是黄仁勋，最近你的公司有管好吗？今天是2026年7月31号星期五，各位事务所的同学大家好，我是朱学恒。那我们先这样讲啊，今天要讨论的事情远比你想象的要重要多了，但是因为这个案子目前台湾还在侦查中，对于某些媒体来说，可能他得到了什么内线他都爆出来，但是不好意思，本台是一个电机系毕业的理工科理工男，我是相信无罪推定的。所有还没有起诉、还没有判决的部分，我们都会标出来说这是检方指控，这是媒体的单方面报道。我不会把还没定验的事情讲成已经发生的事情。那第二，我们这一集会有大量的数字，我今天会做一件平常不太做的事情，每一个百分比啊，每一个倍数，我都告诉你分母是什么。因为这一集数字我们在收集资料的时候，光是美国那边就有3个口径，差到将近1倍。你如果只听到说，现在 GPU 的溢价，我在实际市场上买，溢价2倍，这个是没有意义的。我会跟你分清楚。
那这个林弘毅，谢谢你抖内的扇子。那这个第三呢，这一集的主角不是黑道。我知道台湾媒体这几个月讲这些案子的，讲他妈稀巴烂的，又是黑道，又是解放军，又是黑帮电影。但等等，你他妈也知道那些媒体的水准是什么？我们如果跟他一样，你当我在写小说吗？没有，好吗？如果今天你要讲这些激发的东西的话，那我们就好好的跟各位说嘛。这一集真正的关键人物是有牌照的公司、上柜的机房跟原厂的业务啊！你以为都是黑道哦？操，那你妈太浅了，好不好？那为什么浅？因为很多人在等下一件事情。最近的股市盘面很热啊，有多热？有那么像火烧一般的热啊！昨天晚上美股大爆炸啊，一个晚上涨了吗那么多？来，我知道很多同学敲碗说能不能讲这一条走私链上面的股票？有，我可以讲。但是今天这条走私链呢，从头到尾牵动的，刚好就是现在最烫的那几家，有所谓卖铲子的。你要挖洞，对不对？你需要铲子啊。然后被起诉的，还有抢着在马来西亚插电的，哪几家怎么动？我留到最后面结论之前呢，跟各位好好的讲一讲。我跟你讲，这真的有很大的影响，所以我还是先讲。我们等一下只碰境外挂牌的公司啊，美股、港股、A 股，讲的是已经公开的事实，不是叫你买，也不叫你卖。台湾的公司呢，我们今天只有在刑事案件提到的时候会讲。我们开始啦。我们今天呢，重点是不从基隆开始。你以为这个东西要从基隆开始？很抱歉，不是。我们是要从吉隆坡机场的入境大厅开始讲。什么意思呢？入境大厅有什么东西？来，2025年3月初4位中国工程师从北京直飞基隆坡，他们每个人手上都拖着一只行李箱，行李箱里面没有衣服，没有名产，一个人装了一个行李箱装了15颗硬碟，4个人装了60颗硬碟，合计80 TB 的资料，里面是什么？是试算表，是图片，是影片片段。全都是要拿来训练一个人工智慧模型的资料，不是 A 片哦，各位不要想太多。那他们的雇主已经先在马来西亚一个资料中心租好了300台伺服器，这300台伺服器里面装的是美国禁止出口到中国的高阶辉达晶片 ，NVIDIA 的晶片。这4个人工作呢，就是把硬碟插上去，把资料喂进去，让模型跑完，然后把跑出来的模型参数带回中国。参数比模型带来要多得多了。谢谢泰德的抖内，你的耳机好了，之前你都不会觉得奇怪吗？其他人没有问题，为什么只有你有问题？耳机嘛，来，所以它回程的时候只要带几百 GB 就好。因为训练完的模型就是一堆权重数字而已，硬碟里面没有晶片，没有伺服器，没有任何一样被任何国家列管的东西呀。各位，这件事情从头到尾没有搬动晶片，没有晶片走私，连模型也没有翻。华尔街日报在2025年6月13号报道的这件事情，我要特别强调一下。华尔街日报从来没说这件事情合法。华尔街日报原文措辞是这样的做法，让是否有人违反了美国的规定或指导变得不透明，也就是进入了一个灰色地带，没有判例，什么都没有。来，马来西亚那边呢？因为这个事情被报道出来之后，他们也立马发表声明。发表什么声明呢？他发表的声明很简单呐，
就是告诉大家说，不好意思，第一句，使用辉达与人工智慧晶片的伺服器呢，在马来西亚法律下不属于管制品项，我国没有管制，你不要多说了，我们没有违反任何法律。第二句，本部，这是投资贸易工商部哦，他说本部正在向相关机关查证此事是否违反任何国内法律或规定。因为这个事情实在太新，台湾大部分人不知道，我们还在纠结 GPU 的时候，已经有新的模式了。那两句话在同一份声明里面说，第一个不是管制品项，第二个我要查一下有没有违法。两边都没有说他犯法，两边也都没有说他没有犯法，这就是灰色地带的定义啊。灰色地带不是法律说可以，灰色地带是没有人回答得出来。为什么我们今天这一集要从这里开始？因为这整件事情里面最有意思的细节不在硬碟，也不在伺服器，在行李箱里面。华尔街日报的报道写得非常清楚，这4个工程师刻意把60颗硬碟分装在4个行李箱里面，为的是不要在马来西亚海关引起怀疑。而且他们前一年来的时候，所有的硬碟是装在一个箱子里面的，同一批人，同一个资料中心，同一件事情，去年1个箱子，今年4个箱子。你看，光是大模型的训练资料就加了4倍啊！那所以呢，我们直接问嘛，假设你没有犯法，你为什么要躲海关？而且不只是行李箱，这一家中国公司2024年7月第一次用这个马来西亚资料中心的时候，是透过一家新加坡子公司去签的。后来辉达跟他的通路商开始加强查核终端使用者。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今天租给你这个资料中心，但是你资料中心是给谁租的，我也要查。于是这个马来西亚资料中心就跟这个中国公司说，你们改用一个马来西亚的实体来签吧，这样比较不会被特别注意，好吗？于是这家中国公司呢，就在吉隆坡注册了一个公司，董事栏位上是3个马来西亚公民，母公司栏位填的是一家境外控股公司，就算你可以查到那边就会断，因为那个没有司法互助啊，也没有税籍互助嘛。行前呢，这几个工程师啊，在中国大陆境内花了超过8个星期优化资料集，调整训练程式，因为这个东西一出国没有办法再传了，再传都有危险，也没办法再改了。资料一旦出国，就很难大幅度的修改了。顺带跟各位分享一下，目前我已经写完了本频道的所有的精华 shorts 啊，这个影片的剪接程式，谢谢 Cloud， 让我之后就是按几个钮，搬几样东西就搞定了。所以我们之后的影片数量会大幅增加，但是会不会增加点阅率呢？这个再说，好不好？我们两边都提升，一方面增加我们的剪接能力，一方面我们会把这个我们的这个直播的内容呢品质再往上升。其实鲁鲁米讲的不一定正确，这不算商业间谍，这是你有张良计，我有过桥梯啊！你用贸易封锁禁止了我获得够强的 GPU。第一个，我可以自己发展；第二个，我可以想办法用替代方案来做。所以各位听到这里之后，你脑袋里面浮现的画面是什么？我想到的是，这是一家非常清楚自己在做什么的组织啊。他们不是一群不小心踩到线的工程师，是一个花了8个星期准备，换过2次法律外壳跟实体，把行李箱从1个拆成4个的作业计划。同一段时间，地球的另外一边，基隆的一间仓库里面，
50台伺服器正在等着出港，那50台被查扣了，人被压了。今天这一集我要问的问题其实只有一个：为什么被抓到的永远是笨的那一个嘞？来，这一段第0章结束了，我们接下来要到第1章。但刚 McKinsey 问说，酸菜鱼西西说，现在 TikTok 没有直播了，不是，我被他封锁1个月啊，我到现在还不能申请重启直播，所以不好意思啊，目前暂时没有办法 TikTok 直播，跟大家道歉。那就抱歉啊，不然怎么办？所以我现在只剩下 YT、FB 跟 Twitch。那公民 V 怎么办？公民 V 当然很重要，他就继续拍实体我走在路上的那一个 shorts， 然后我们下一次还会找郭鬼鬼来一起拍，就是用变化的方式来做。我觉得剪接师短时间之内不会失业，但是你们接下来就知道，你下个礼拜看到我所有做出来的东西，基本上我已经尽量把 quality 提到我能够的最好了。你几乎看不出来，但是中间还是有差距。可是，那如果剪接师没办法提升自己的能力跟速度的话，我是一个按钮就解决了。不是抖音政治领域还是不太行呐，所以我再看看，好吧，我再看看。各位有需求，我们都尽量满足。坏掉龙九说，请支持能量水制造机单人阿鲁巴老猪，并按赞分享加群热推购买商品。也请为老猪祝福打气，谢谢。我中间这一段，现在有人讲到抖音，我要跟各位分享抖音的一个东西。我最近在看抖音，都在看兔娘，你知道吗？就是那个在 cosplay 专场啊，中国大陆有一些特别的习惯，某些大腕儿，某一些这个cosplayer 到老师等级的呢，有合照签名会。那这几天呢，有一个段落在网络上流传非常广，就是有一个仔仔呢跑去找兔娘，这个合照，但是仔仔一拿出来手机要自拍的时候，抖，他就这样。抖到那个兔娘呢，就帮他把手机拿过来，来，我们比个爱心，来一边自拍。结果在网络上掀起了一片崇拜的热潮哦。他说，大家都说这个才叫给情绪价值，不然以前 cosplayer 都走高冷路线。那你看我们仔仔多么害羞，多么可怜，好不容易排队排到这个机会，结果手抖，那你也不帮他，然后后面就很好笑了。那个整个领域就变得所有的 cosplayer 如果要办合照跟签名会，都要服务这些仔仔。结果底下有一堆好玩留言，他说他们现在会送你炸鸡，送你饮料，那是因为我来过兔格瓦拉。就很好笑啊，对啊，所以主播自己拿的照，这真直接缺粉。我跟你讲，我都觉得兔娘这样子才是服务业，有专程帮忙帮仔仔。你看那个仔仔后来也笑了，哇，好开心。好，等等，这个我们以后的画质都是1080p 的啦，好不好？我实际上我摄影机开到4K 嘞。好，来，我们接下来闲聊结束，要往下讲了。我们现在把故事拉回到台湾，台湾这个故事就怪了。那我这样讲，很多人会讲说啊，被抓就是技不如人，就是笨啊，你有什么好说的？我告诉你，不是。正常来讲，抓不到这一组人的，抓不到。为什么？因为严格来说，他们不在雷达荧幕上。我等下慢慢跟各位说。2026年5月20号，基隆地检署指挥海巡署在基隆跟内湖2处仓储呢，查扣了50台美超微生产搭载辉达高阶晶片的人工智慧伺服器。这50台每一台的市价超过新台币1000万元。我们这边先做一个更正啊，那
一开始啊，某些媒体刊的数字是每台1400万，但回头去看真正的一线媒体呢，台湾英文新闻跟联合报写的就是每台市价逾新台币1000万元，没有人讲1400万。那所以我们这边讲清楚，我先用1000万这个数字，少讲400万不会死人。有没有查证差很多，好不好？C909，谢谢你抖内了10个汇集，怎么这么突然？来，然后3名资讯业者被裁定羁押禁见。6月29号呢，第二波搜索范围扩大到美超微台湾分公司、青云科技还有世方电讯。那我要帮他们讲话。青云科技股票代号是5386，它是上柜公司。为什么查它？因为它是美超微的代理商。世方电讯股票代号6561，是上柜公司，电信机房业者。我们之前曾经有一集讲过它，但是今天没有要针对他们，就这样讲出去了。那我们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特别去股市的公开资讯观测站。看这智障，来把这2家的公司的重大讯息全部调出来看，查无任何一则与本案相关的重讯。青云科技那边公告的内容是人事异动、财务报告、股利分派、增资发行新股、股东常会决议、网络资安事件。世方电讯那边是澄清媒体报道、财务报告、股东常会、股利分派、会计师事务所异动、独立董事辞任，没有提到美超微，没有一则提到检调。2家上市柜公司的办公室被检调搜索了，人被约谈了，彭博社跟联合报都报了，然后投资人在公开资讯观测站上面什么都看不到。我先不讲这个事情到底合不合规啊，那是主管机关的事情了。我只是提醒各位一件事情，如果你是这2家公司的股东，你今天晚上听到的资讯比你从法定揭露管道拿到的还要多。来，我们回到案子本身，检方指控的手法是这样子的：明知美国从2022年开始严格管制高阶 AI 伺服器出口到中国，香港、澳门依然透过设立空壳公司、虚报货名、调包改标的方式申办出口。联合报的报道里面有一句话特别关键，手法包括虚伪申报最终目的地，或是申报型号与实际型号不符。各位，这句话讲的是什么？连被查扣那50台，官方到今天都没有公开确认的型号规格。我请团队去找基隆地检署的新闻稿、海巡署的新闻稿，这个团队就是我的5个 AI 啊，找不到公开的规格说明哦。一线的媒体报道只说搭载辉达公司高阶晶片的伺服器，我后面会讲为什么我特别去查这个东西，为什么很重要。再来，时间轴的最后一格，而且这一格非常新。为什么新？是因为我们讲到的时候呢，刚好有新的资讯跑出来。什么意思？2026年7月17号，9天前，立法院院会一读通过了贸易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由委员钟嘉宾等17人提案，交付经济委员会审查。一读交付委员会，还没2读，还没3读。5月20号查扣，6月29号2波搜索，7月17号一读。从侦查、搜索到修法动起来2个月了，听起来很快，对不对？我跟你讲，这一定是乘风震动。我第8章会告诉各位，这扇门已经开了有多久？开了24年呐，只是台湾人都不知道。来，我们接下来往下讲，但是中间呢，我们要特别说，我跟你讲，股市一嗨哦，就有很多屁也不懂、不读书的小白跑来，我要利用这个段落回应这个小白。Answer
212224说笑死，被打脸了。那天说会打，跟 OpenAI 网内互打，资金互转，说 AI 破灭，隔天就被打脸。我跟你讲，这种就是网络小白。这种网络小白呢，不懂看研究报告，是看半年、看1年的趋势。昨天听了一个报告，他说笑死，我今天涨了，你被打脸了，这就智障。你他妈到时候就是准备睡公园的料，什么意思？本来我跟你讲，这种就是不读书。你去看美国的多方跟空方的报道，没有一个人不讲这个资金互转本身是一个严重的问题的。连微软昨天晚上盘后公布的财报都刻意讲，等等，我现在的这个未实现合约扣掉 OpenAI 之后，还有25%的成长。结果我们现在有个小白说：“哎呀，笑死，你被打脸了，孩子，你注定睡公园的，你只有这种眼界。我建议你还是去玩战斗陀螺。”好不好？妈的，有没有搞错？还 K-Pax 你也不承认？我跟你讲，小白就是小白。我建议你他妈去找别的公园群组去那边讨生活。很显然嘛，英文看不懂，财报看不懂，研究报告不懂 ，Hedge Fund 也没有在追，那就去玩战斗陀螺啊，乖，好不好？那我们就不要来看大人的东西了，我们这边是大人读书人在看资料，你看不懂就跟我讲说，哎呦，我昨天涨了，你被打脸了。妈的，我跟你讲，我买的是微软，我昨天微软一家锅已经涨回解放前了，好不好？难道我要跟你讲吗？我不是，因为我不是股市老师啊。趋势很重要，请各位看趋势，不要看个股，不要看一天。但没关系，那你家的事，赶快去妈妈10块钱玩战斗陀螺，好不好？来，我们继续讲。你看陈安任讲没错 ，OpenAI 都还没有上市嘞，主力还没有赚到，还没有实现它的收益，那还退场。你乖，来，我们先讲第2章哦。谁把这个门开了？台湾某一些媒体呢，基本上我几乎都没有收进我这一集的资料库里面。那它的描述是什么东西？哦，有黑道，有金主，有神秘女子，有跨海走私，有解放军背景。干，不好意思，你去看国际媒体，一条都没有，一条都没有。就跟那个3立为什么最近被 PTT 的八卦版给禁了？因为在瞎鸡巴讲。但我就不用多说了，来，我们继续往下讲。在这个故事里面，黑道根本不是主角，好不好？操，你把最底下那些小弟搞成主角了。我们先看美国那一边，2026年3月19号，美国纽约司法部南区检察官办公室提出起诉，被起诉的3个人是谁？才不是你讲他妈黑道嘞！才不是你讲的解放军背景嘞，不是。第一个叫做伊先瓦里廖，中文译名一般写作廖义贤。顺带一提，这个名字在中文媒体上至少有三种写法，很多就是一线记者不读书啦，妈随便乱写。我今天统一用廖义贤，因为那是多数一线中文媒体的用法。那他的身份是什么？他是美超微的共同创办人，请注意啊，是美超微，他不是业务，不是经理，不是外包厂商，是那家公司的共同创办人哦。这个级别高不高？第2个被告是美超微台湾的一位总经理级主管，第3个是一名中间人。3个人被告起诉的罪名是3条。第一个，共谋违反出口管制改革法，共谋从美国走私货物，共谋诈骗美国。各位注意，起诉的是3名个人，不是美超微这家公司。这个区别很重要，我等一下讲。你如果看懂英文，你就知道这家股票不是不能买。但我现在不要讲啦，有些人一定要去
买战斗陀螺了，好不好？那你就好好玩战斗陀螺啊！来，现在讲金额，这里有一个非常容易被讲错的地方。你在网络上，在很多内容农场、很多懒人包里面看到一个数字，叫25亿美元。25亿美元是什么？那是起诉书，就是我后面这个动画里面哦，这个纽约南区检察官办公室起诉的内容。起诉书指控2024年到2025年的违规转运总额是25亿美元。那真正被确认流入中国的呢？司法部的文件是写至少约5亿1000万美金，时间范围是2025年4月下旬到5月中旬。25亿跟5亿1000万差吗？5倍啊！这两个数字都是真的，但他们讲的是完全不同的两件事情。一个是我们指控你总共经手了这么多，一个是我们确认真的有这么多到了中国。如果你今天晚上出去跟朋友讲说美超微走私了25亿美金的晶片到中国，你讲的就不是司法部说的话，不是哦。来，回到重点，为什么我说黑道不是主角？因为这条链上最难的一关啊，不是把货运出去，最难的一关是怎么合法的买到你不该买的东西。高阶 AI 伺服器的采购以前没这么难，以前是有钱，钱够多就有货，现在是有钱没有货，有钱有货不见得要卖给你，因为现在原厂要做终端使用者查核，你要填 KYC 啊 ，Know Your Client， 要说明货要去哪里，谁在用，这一关过不了，你连货都拿不到，遑论运出去。而这一关哦，黑道是过不了的啦！妈，那些瞎鸡巴讲的媒体是你素质差，好不好？他妈整天坐在办公室幻想，只有有牌照的人过得了，好吗？台湾这边的检方指控是什么？有人协助制造不实的文件。美国那边起诉是共同创办人呢，所以在这个结构里面黑帮如果真的有参与，我强调那个某周刊的相关报道，目前只有他一个人讲，没有其他人，检方的起诉书也没有公开证实，我就不知道这些人是怎么做梦梦到的。但是如果这些人做梦永远会对的，柯文哲现在应该无期徒刑的吧？但我今天晚上不会把那一部分当事实讲，黑帮在这一条链上面的角色也不是取货人，黑帮是信任中介，是把看不见的钱接上台面上的公司的那个接头啦。真正打开那扇门，赢这笔钱跟订单进来的，是有签合权限的人。讲到这里，我要放一句话哟：2026年5月23号，黄仁勋抵达台北，记者那个时候台湾的美超微案子已经出来了，记者问他台湾的美超微案子，他说了一句话，我先念原文，怎么说呢？Ultimately, Supermicro has to run their own company. I hope that they will enhance and improve their regulation compliance and avoid that from happening in the future. 翻成中文是最终美超微必须要自己管理自己的公司，我希望他们能加强并改进法规遵循，避免未来再发生这样的事情。各位，你有没有听出来这句话多冷酷？没有谴责，没有切割，没有说我们将全面检讨通路商管理，他们得自己管好自己的公司啊。翻成人话就是这不关我事啊，干我什么事？妈，我出品卖给这家公司，查核了没问题，他出事了，怎么牵扯我？但这个故事没有这么简单就结束了。我不是要批评黄仁勋讲错话，从法律风险管理的角度，他这句话讲得非常标准，非常安全。我要讲的是另外一件事情，当这条链上最上游的那家公司公开表示这是他们家的事的时候，你就知道为什么这条链
守不住了，好吗？没办法呀。但是黄仁勋没有骤击摄影机啊，没有骤击记者，他也没有说、我今天咳嗽3年了。没有，可能他身体比较好，也许从事政治的人身体比较糟糕一点。来，好了，这个动画你看到了，我们接下来要再继续往下讲了。什么东西呢？一把吹风机。呆宝520说：“你刚看了兔娘 coser 那个视频，笑死我，对不对？兔娘的那个抖音后来还有去追嘞，人蛮可爱的。但是我觉得重点是心好。仔仔是真的可能味道重一点，但是仔仔都是很天真单纯的，所以这影片很好笑啊。而且那个小梗汉堡呢，我等下再跟各位报告最近追的进度是什么。来，我们接下来要讲吹风机哦。你可能觉得干这有什么了不起？哎，不好意思啊，这个吹风机很了不起啊。来，这条链的技术含量在哪里？不在晶片，在一把吹风机啊。美国司法部呢，在2026年3月19号的新闻稿里面记载了一条这样子的说明。作业流程我要强调啊，这个这是官方文件写，不是媒体推测，也不是网络传闻哦。美国司法部2026年3月19号新闻稿里面记载了这样一套作业流程。我要强调，这是官方文件写的，不是媒体推测，也不是网络传闻。你再看一遍我这个动画。第一个流程怎么做？第一步，准备一批假伺服器，这些机壳里面没有装受管制的晶片，或者装的是低阶不管制的晶片。第二步，用吹风机加热，把真伺服器上面的原厂序号标签撕下来。第三步，把这些序号标签贴到假伺服器上面。那第四步，当出口管制的稽核人员，他就只能看那个机壳跟上面的标签嘛？难道他能够通个电试试看到底里面是不是高阶 GPU 吗？没有。所以出口管制的稽核人员来查的时候，他扫描序号，系统显示这台机器在正确的地点，一切正常，没有出口，留在美国。第五步呢？真正装的受管制晶片那些伺服器，经由东南亚转运进到中国去了。各位，你听到这一套流程的精妙之处了吗？它攻击的不是海关呐，它攻击的是稽核系统本身的信任基础。现代出口管制的查核，很大程度上依赖序号追踪。你这台机器编号多少，我系统里面记住了嘛？我派人去看。序号对得上就没事啊，但是这一套最土最落地的流程做的事情是，我让序号永远对得上，只是对到的是另外一台机器，另外一台哦，各位，不是我这一台哦，就是别人的那一台，好吗？来，所以我们要再讲什么状况呢？最后一步啊。是我觉得整件事最荒谬的地方。司法部说，监视器录下了他们准备假伺服器的整个过程。那个 McKinsey 说，那为什么不去淘宝上买贴纸就好？因为那个贴纸是管制的啊，那个贴纸有防伪、有雷射标签、有序号，不是淘宝上买得到的啦，长官。所以啊，这手法。你说先进也很先进，你说荒谬也很荒谬。一群成年人在仓库里面拿着吹风机，一台一台加热、撕标签、贴标签，全程被监视器拍着。这不是瞒天过海，这是加工厂。而且这种手法不是台湾独有的。2025年12月啊，美国司法部啊
公布了一个代号门禁行动的案子，在那个案子里面呢，走私集团把辉达的标签撕掉之后呢，贴了另外一个虚构的品牌名称，叫做 Sandkyan。SANDKYAN 这个品牌根本不存在，它是凭空捏造出来的。唯一的功能就是让货物在报关单上面看起来像是普通电脑零件了。各位，我们这边要下一个判断，这已经不是走私了，这是新一代的制造业。走私的定义是把东西藏起来运过去，而这一套做的事情是替货物重新制造一个身份。它有标准作业程序，有分工，有品管，因为序号填错了露馅，有跨国的物流网络，还有内部人替他背书。台湾早期的走私是靠渔船跟保利龙箱，现代的走私是靠热风枪、标签机跟一家上市公司的签额系统。我们常常说道高一尺，魔高一丈，但这个案子告诉我们不是这个。这个案子告诉我们说，当管制验证方式是扫序号的时候，这世界上一定会有一个产业专门生产可以被扫的序号。管制设计了一把锁，市场就会生产一把钥匙，而且会量产。淘宝或许有这种贴纸，但是你要先破解它的雷射编码跟雷射加密，好不好？Mars VIP 原来你盯美股盯这么凶啊！干，我跟你讲，美超微为什么会暴跌？因为被抓。但为什么涨回来了？因为 AI 的趋势没有变啊，而且愿意配合走私的，表示你业绩将来一定会不错，你会更领先你的能力。来，我们接下来要讲第4章。现在我要讲一件产业界的人告诉我的事情。来，这个东西很妙，请各位参考就好。最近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市场出现一批买家，开口就是整组收购，不论价格，连整台机柜都要，不是买几张卡，是要一整柜，而且不问价钱。各位同学，你听到不论价格这4个字第一个反应是什么？这个人要的不是便宜货啊，这个人要的是他在别的地方买不到的东西。到底有什么东西是拆开来就买不到的？我先讲一下技术。前几天我们有讲过，但是这边有点硬，我们就再讲一遍。你听完了就懂后面所有事情了。辉达最新一代的机柜级系统叫做 GB300 NVL72。一般人听到会以为72颗 GPU 装在一个机柜里面，直觉会说那是72台电脑排站。不对，那是一台非常大的电脑，72颗的 Blackwell GPU 加上36颗的 Grace CPU 来管 GPU， 透过第5代 NVLink 交换器全部互联，形成一个单一的 NVLink domain。整柜的聚合频宽是每秒130 TB。记忆体呢是跨72颗 GPU 统一定值，这就为什么海力士这些记忆体厂商涨不停，因为高频记忆体非常非常重要。它在逻辑上呢，已经不叫一个机柜，它就是一台超级电脑，整柜出货，整柜使用，分开来没有价值。它在逻辑上呢，就是整个一体的。那你把它拆开来会怎么样？拆开来之后，当然每一张卡都还能用，但是单一的 NVLink domain 呢没有了。训练超大模型的时候那个130 TB 的互联频宽才是关键，不是单卡算力。它已经进展到这种层级了，所以你拆开来搬得走，但搬到的不是原来那个东西。
所以为什么会有人喊我要整组收购，不论价格？因为现在世界上能够买到一整柜的这个 GB300 NVL72已经是一种特权了，有钱也买不到。那问题来了，既然有人不论价格要整柜，走私集团为什么不去整柜搬走嘞？不是有黑道吗？不是有解放军背景吗？但是就都嘛得古拉塞，因为搬得动插不上电啊，各位。什么叫插不上电？一座 GB300 NVL72机柜哦，重量是2吨呐！你以为黄仁勋可以一手搬起来吗？2000公斤呐！功耗是120到130千瓦。130千瓦是什么概念？一般家庭的用电契约容量大概是几千瓦，这一颗几千瓦就是零头。这一柜机器呀，这一柜机器等于几十户人家，而且它是液冷的，不是插个电风扇就能跑，你需要整套，你那个水要接上去啊，又不是露营，你的水路要接上去啊，而且还要配电，还要让水循环，还要降温，机房结构要在那边呐。价格呢？一座 GB300，我们现在已经不说一个了，我们说一座GB300的 NVL72机柜呢，市场上的成交价是370万到400万美金，换算新台币大约1亿2千万。换句话说，大概比跟一台最贵的风神跑车 Pagani 的风神跑车这差不多价格。那我们现在回头看基隆那50台。一线媒体报道的是50台，每台市价约新台币1000万元，1000万新台币呢，大概31万美金而已。而一座整柜机器1亿2千万台币，差大概10倍啊！所以我们必须非常小心的说话。官方从来没有公开被查扣那50台的确认规格哦。我们5个 AI 去到处找基隆地检署跟海巡署的新闻稿，找不到。一线媒体也只有写搭载辉达高阶晶片的伺服器，而且联合报还提到涉案手法包括申报型号跟实际型号不符，所以我不能告诉你那50台是什么，我只能告诉你用公开的价格去推，它跟1亿2千万那一级的 GB300 NVL72呢，不是同一个量级，而这件事情本身就很重要，因为我把这些事情凑在一起，你会发现一个很惊人的画面。有人不论价格要整柜来我也收，但是走私链搬得出去的只有1/10价格那一级的东西，就是一个小机柜啦。需求在最上面，供给在下面10层楼的地方，中间的落差呢，就是我们今天一整集的故事。因为当你搬不动的时候，你会怎么办？你不会放弃，你会想一个办法嘛？你会开始想，如果机器搬不过去，我可不可以让机器留在原地，把生意搬过去？这是我们后面要讲的事情。但我先讲结论。这个结论，请你在这一章记住。记住之后，你要买股票，你要分析任何的公司，你都会知道要怎么切入。走私集团搬得动的，永远是次一级的，因为最好的那一级重到搬不动，耗电到插不上，贵到藏不住。所以现在美国剩下的 AI 最后阵线跟防火墙，就是这个。是中方除非用非常厉害的管道，否则拿不到最先进的 GPU。你真六可以真六它的最先进的 GPU， 但硬体买不到，这是最后一条防线的。美国的出口管制当然拦不住所有的晶片，但它成功的做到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
它成功的让中国拿得到很多算力，但拿不到最上面那一层的算力。而最上面那一层才是训练先进模型、最先进的前沿模型真正需要的东西。所以我们一路讲到这里，你就要好好的思考一下。Tachikoma， 谢谢你懂内。我跟你讲 ，Mars VIP， 你中午一睡到晚上，如果不是我看我现在胸肌还在痛，如果不是去健身房去太多次，很有可能是因为热到了中暑。我建议多吃西瓜，或者是吃西瓜霜啦。我跟你讲，是的确有热衰竭或者热伤害的可能啦。然后你吹冷气吹太多，你又会冷气倦怠，所以有空清晨出去晃一晃是好事。来，我们接下来要讲价格了。第5章就要讲价格是成绩单，什么意思呢？每一个数字我都告诉你分母是吧，让你确实知道到底 GPU 现在的价格有没有可以影响。所以我的论证要确保正确，数字也要确保正确，不要误会。所以今天晚上我讲的笨拙一点，先讲一个大部分都猜错的问题。2025年走私一台巴卡 B200 伺服器到中国，价格比美国贵还是便宜？走私走 B200 很先进的，对不对？但不是 H200， 是 B200 价格会比美国贵还是便宜？大部分人会说贵嘛，对不对？大部分会说贵，因为是禁运品，因为要冒风险，当然贵。你错了，我告诉你，答案是你走私一台巴卡 B200 到中国，他妈比美国便宜。你会不会觉得很夸张？我跟你讲，这是很反直觉，但是我等下跟你解释为什么。2025年7月，中国黑市上巴卡 B200 伺服器的报价大约是300万到350万人民币，按当时的汇率计算呢，大概是48万9千美金。同一时期啊，美国市场的参考价是50万到51万5千美金。中国黑市你他妈都走私，你违法结果比美国便宜3万到10万美金。各位同学啊，这个数字我一开始拿到的时候我也错，我叫我的 AI 再去重查，因为我手上有另外一份研究说因为是走私有50%的溢价。结果我回去查一手资料，我发现干你骗我，你说有溢价是因为用了一个比较低的美国参考价算出来的，两个说法差在美国那一边，不是中国这一边。所以我今天把这个东西讲清楚2025年年中的时候，这条走私管道通道不需要溢价，甚至比较便宜。为什么？第一个没有需求，第二个你他妈囤货了，你这个成本转不过来，所以走私客要到货走私客要到货。McKinsey 说好像有时候会这样，我也看到之前有个朱大学妹账号，那那位中央学妹是个股市大户靠腰，他现在会不会有什么状况了？希望他骑重机跑3手开开心心，已经有半年没看到他了。已经有半年没看到他了，希望他一切平安。来，所以2025年中的时候，这走私管道畅通到根本不算走私，好不好？根本不算走私。那结果2026年呢？我告诉你，事情不一样啊。2026年4月呢，不但美国的价格有了变动，中国的价格开始涨了啊。路透社报道，中国的辉市上面一台巴卡 B300 伺服器，
卖到700万人民币，大概100万美金。请注意哦，前面讲的是200，这边是 B300哦。那2026年6月，《金融时报》报道 ，DGX B300的黑市价格涨到超过800万人民币，大约110万美金，涨了，而且往上跳，溢价是几倍？来，有分母的问题要说清楚。同一台机器呢，美国的参考价有3个路径。但 Teresa 后来名字一直改，所以我也搞不清楚到底怎么搞，所以就不用深究。我们希望他们一切平安的。来，那个原厂定价 ，NVIDIA、辉达，我刚才讲成辉瑞，卖药是吧？原厂的定价大概30万到35万美金。第二种 OEM 报价，系统整合商加了组装服务利润之后的价格。路透社引用大概是55万美金。第三种，金融时报讲的典型零售价大概40万美金。你用哪一个当分母？答案完全不一样啊！用路透社的55万去除100万是1.82倍，用金融时报的40万去除110万是2.75倍。所以我今天晚上不会只讲2.75倍，因为只讲最大那个数字就在挑数字啦。正确的讲法是，中国黑市价就是我后面这个，中国黑市价是100万到110万美金，美国参考价各家口径落在40万到55万美金，对应溢价大概1.8到2.75倍。好了，很啰嗦，对不对？我快过，这是真的。现在把2个时间点摆在一起看，2025年7月的时候没有溢价，甚至比美国便宜。2026年年中溢价1.8到2.75倍，中间发生了什么事情？中间发生的事情是走私管道被压缩了。2026年3月，美超微的相关案子爆发，台湾、新加坡、马来西亚的执法单位陆续动作。到了2026年5月31号，美国商务部工业安全局发布了那条最终母公司的指引。这个我们后面会讲，它一路要追踪到最后的使用者，它的母公司是谁？执法上去了，管道收缩了，价格就上去了。所以价格是什么？价格是管制的成绩单。黑市不是天生就贵，黑市在管道通的时候可以比原产地还便宜，它只有在被掐住了之后才会喷。这句话反过来说也成立。当你看到黑市价格便宜的时候，那不是好消息啊，那是管制没有在运作的意思啊。接下来我要讲2个更荒谬的数字。第一个，中国黑市啊，5年前的 A100 伺服器价格从20万人民币涨到60万人民币，3倍。A100 是什么 ？A100 是2020年推出的产品了。以 AI 晶片的世代来说，那是上古神器，买不到新的，只好去抢旧的。现在而且这条线更荒谬的地方在于，为什么买不到新的？不只是因为美国不卖。2026年1月，美国批准了 H200 出口到中国。美国批准中国海关通知 H200 不得入境，所以这个走私已经进到了毒品的难度了。出口的地方没有，它比毒品更难。出口的地方准了出口，但是进口的地方不准进口。之前是出口的地方不准出口，进口的地方不管你进不进口。所以没有听错，美国准了，中国不收。根据媒体估算这一卡住的待处理订单大概是540亿美金呐，540亿美金呐。这是媒体用200万颗 H200 乘上每颗27000美金估算出来，来自阿里巴巴、字节跳动这些公司的待处理订单，不是官方公告数字，我们把口径讲清楚，官方不会公告这个。双向封锁，一边不卖，一边不收，夹在中间的是谁？是那些真的需要算力的中国企业。他们的选择是什么？去黑市抢5年前的旧卡，有也可以用，有也可以用。
第二个荒谬数字呢，这个最好笑 ，RTX 6000 Pro 一张工作站等级的显卡，2025年上市的时候呢，官方价格是8565美元，到了2026年7月，辉达官方市集上的价格是13250美元，一年之内啊，一张旧卡原厂自己涨了55%，这不是黑市啊，这他妈是官网哎、欸！所以各位同学，这一章的结论其实不是黑市好可怕，这一章的结论是全世界算力都在涨，只是中国涨得比较夸张而已。当一个东西全世界都在缺，而你是唯一被禁止购买的那一个，你会做什么？你会开始想别的办法。不，我停顿，我他妈要喝口水啊！你不能让我又不是 AI 声音，好吗？所以你看，我们今天好棒，我们今天到目前为止啊，已经大概快50分钟了，40分钟啊，不是1个小时了。堂堂的斗内呢，只有30元，你就知道本台经营多么辛苦。而且不是因为我不设目标，是因为我他妈的目标会宕机而已。来，我们先讲，我们今天的那个意见调查呢，是在你的生活中有没有使用 AI？23%的人1/5的人说没有，完全不碰；55%的人说有，我是轻度使用者；16%人说有，我是中度使用者；6%有，我没有 AI 就不行。快给我 Cloud Token， 让我吸一口。哎，不好意思，我是那个人。Mars VIP 哦，说这个5090要4万，32 GRE CC DDR 要12000，简直疯了！我都不知道现在到底电玩玩家要怎么办啊？干，真是想不通。所以啊，来，我们继续往下讲。干，今天是一个很长的直播，我们有的是时间，搞不好会超过2个小时，所以我们可以好好讲。来，哎，我们置顶有几个东西你要买可以买哦。第一个，那个我们的这一台我强力推荐的25000毫安培，然后可以带上飞机的酷泰科的那个行动电源，真的很好用，有空可以去看看它的规格，我保证我们卖的算便宜。然后不好意思，酷泰科价格又调了，我是不是跟你讲过，你再不定就要调，就这么简单。然后另外一个，对呀、陈安人说还要早1个月买啊，妈干，不知道现在的价格大家都负担不起了，我也想要换笔记型电脑，但是妈太贵了，负担不起呀、然后我刚刚要讲，哎，我们现在的那个蜂蜜啊，因为陈安人今年红蛋比蜜哦，是一种日本人当初会种在神社附近的一种神木，那它有没有什么疗效我不知道，但是今年红蛋比的蜜采的不够多，所以我们只限量卖2周就没有了，就没有了。所以，请各位，你如果想要尝尝红蛋比蜜是什么味道，赶快下定，2周之后就没有了哦。因为不是我们不卖，是第一个，他今年采的少；第二个，有一些公司要做那个 ESG 啊，所以他要留着，好吗？看郭正亮传一个华为正式开源 Open Pengu 2.0 Pro 模型，总参数量达5050亿。这种开源对我们终端使用者本身是没有意义的，除非我有一个公司专门帮我量身定做，否则没有意义。啊，不会，这个今天讲不到3个小时啦。那还有各位记得按赞哦，谢谢 TOTW 一下子抖内1500，你大概是今天最大的抖内了。那我没有办法安插目标，没办法。那希望 TOTW 今天听这个比较硬核的东西，不会觉得我们太混，好不好？我们会很认真。
那个谁，这个 K Sharp，比如说今天朱璇兴致这么好，说明这2天股市赚到钱的不是。我跟你讲，是今天的听众呢素质比较高，去玩战斗陀螺的人，我已经叫他去玩战斗陀螺了，不要再像昨天一样说我大解放军绝对没有东西要跟俄罗斯学，或是在之前很久以前，不知道是哪一集啊，都说没有，你讲的外媒东西都是20年前的东西。孩子，我是明白人，你在明白人面前说瞎话，我格外生气。然后，但我顺便讲一下，昨天那一集啊，我们在讲解放军跟俄罗斯学，就有一个青鸟超生气，他说你这样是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你在那边说人家多厉害多厉害，然后这个一点也没有说我们到底怎么样。至于台湾的无人机产量呢，我相信我们一定会追上的。我跟他讲说，哦，好哦，那你可不可以告诉我，如果你觉得台湾这么的棒的话，为什么我们边线比人装不满？我们最先进、吨位最大的磐石舰上面竟然只有50%的满编率啊！然后我还说，兄弟啊，你用 AI 写对不对？写那么长一段，3段式论证，每一段都写得好像很厉害，你他妈在写抒情文，给我数据啊！然后最后他就被打垮，这就说，那不然你提出解决方案嘛？你提出解决方案，我下次选总统就投给你。第一个，老子没有要选总统；第二个，打仗有什么解决方案呢？打仗就是请你让台湾的年轻人愿意为国家而死，就是打仗的充要条件。那至于你说有什么解决方案，这位青鸟，先从你开始，爱国就从自己当兵开始，去投入志愿役吧。投入不了，好不好？所以就是那个磐石舰边线比50%，谢谢安安的阿嬷抖内。不，他就是写一个抒情文了。我想你娘嘞，妈，你要拯救这个国家，你要提出数据跟解决方案，你不是说让我们一起面对光明的未来，冲向那个夕阳的方向嘛？我一看就是文组训练出来的 AI， 就是抒情文说，我说，兄弟啊，叫你 AI 去多读书，好不好？所以啊，讲直接一点呢，如果你这一代年轻人不愿意为了这个国家去死，你根本打不了仗。我跟你讲，今天有另外一个额外的消息要分享，这是我用 AI 的时候一个额外的兴趣。来，第一个，今天有一则快报，我看了之后呆了一下，因为是突然发生的。来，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日前签署通令，给中国人民解放军91548部队杨勇记国防科技1等功。没了，标题就这样，他妈出现在我的微信头条。我想说，微信头条是怎么搞的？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所以我就去查，我就问了 AI， 因为这个是我随手一查，我没有要做深入分析。所以 Grok 怎么讲 ？Grok 说呢，第一个，这个消息本身非常精简，但是放在头条，那只有公布这几个字而已，完全没有具体事迹。这在中共对军工，尤其是国防科技类的公布非常常见。对啊，字越少事越大，所以我就好奇了。那好，但是目前能够合理推断的方向，高度可能跟舰载预警机有关。因为在这则通令公布的前一天，7月30号，央视播了一个制胜节目，介绍试飞员杨勇参与福建舰的电磁弹射空警600的试验过程。也就是以前空警系列呢没有办法在舰载航空母舰上弹射起飞，杨勇做到了，
而且他遭遇一些险情、一些危险，那战友重伤牺牲，短短20多天，而且更重要的时候呢，空警600是很重的飞机耶，可是它又是整个航母战斗群的眼睛，所以呢，你弹射之后，你马上要接杆，要开始拉的那个时间呢，只有0点几秒，更别提海上着舰了，难度很高。那杨勇等于是从零开始挑战这个项目，所以厉害，而且他是要建立 SOP 的人，所以杨勇，哇，看好厉害啊！他此前已经荣立1等功1次，2等功3次，3等功4次，照说他们家祖坟都要冒青烟了。所以91548这个部队呢，是找不到公开资料的，所以就是这样子。好，讲完了，就这样子。空警600啦，500还是600吧。好，来，不是，我们今天不是讲军事啊，我只是今天比较有空，我们继续往下讲。来，我们回到第0章那4个行李箱。现在你已经知道背景了，因为机柜搬不动，黑市在涨，美国不卖，中国不收，这种情况下最聪明的做法是什么？不要搬晶片，搬工作负载。你的 workload 搬过去，晶片留在马来西亚，你甚至可以背后出钱，晶片留在日本，晶片留在澳洲，这些地方买晶片是合法的，因为这些国家不在管制名单上。然后呢，中方的公司就把资料送过去，或是直接远端连线过去。我举3个例子，3个例子呢，一个比一个大。第一个呢，就是那4个行李箱，这是最土法炼钢的土炮版本，人肉搬运资料，租300台伺服器跑完带回家。那为什么要用飞的？因为80 TB 的资料如果从网路传要花好几个月，有一阵时间，那个你可能不知道 ，Amazon 的 AWS 有跨州硬碟货柜车。就是用那个18轮大卡车运一大堆货柜，把资料从这个资料中心搬到那个资料中心。为什么？因为这样子比用光纤快啊，那所以传输量这么大也会引起注意，所以用飞的比较快，也比较安静。第二个呢，字节跳动 ByteDance 2026年3月的报道指出啊。字节跳动透过马来西亚的一家云端业者 Aulani Cloud 取得了约36000颗 B200 GPU 的重级 cluster， 投资金额约25亿美金。36000颗。辉达对这件事情的表态是什么？辉达说，公司使用此类重级是完全合法的。只要符合美国出口管制规定，它符合啊！各位同学注意听这句话的结构啊，完全合法，但前面挂了一个条件，只要符合出口管制规定，这叫做附条件的背书。如果将来出事，我这句话一个字都不用改，因为责任在那个只要上面。同一时间呢 ，CNBC 对这件事情的解读用的是规避出口管制。同一件事情，原厂说合规，媒体说是规避，而两边讲的都不算错。因为当时的规则是真的没有禁止这件事。第3个例子，日本。这个例子我特别想讲，因为它会让你看见一个很讽刺的画面。2025年12月的报道指出，日本有一家公司叫做 Data Section， 取得了大约15000颗辉达 Blackwell 的 GPU 算力部署。日本大阪资料中心放 B200， 澳洲的雪梨资料中心放10000颗 B300。有报道指出，这是一份为期3年、金额约12亿美金的合约。多家媒体指向的客户是腾讯。我要标注一下，特别强调是多家媒体写，但 Data Section 的执行长对客户是不是腾讯这件事情
既没有明确证实，也没有否认，这一点很重要。而这件事情当时没有违反美国的出口管制规定。现在我把两件事情放在一起，台湾基隆这个案子有一条报道线索说，至少有一批伺服器是先出口到日本，再转往中国。但是坦白说，这是最土炮、最底层的做法。这条线索是出自彭博社报道，路透社转述的时候表示自己没有办法独立查证，所以这不是已证实的事实。但只有这个说法已经够讽刺了。同一个国家，一条路是走私的跳板，另一条路是合法的算力供应地，两条路同一个终点。美国那边自然也看见了。哇，谢谢乙的抖内，他说到了，各位记得到福利社看看买。今天用希腊优格加蓝莓淋鸭脚木蜂蜜，美味无比。那个蓝莓可以买冷冻蓝莓哦，吃起来更了不起。谢谢姨的抖内，希望他最近的工作一切愉快。来，2026年1月，美国众议院就通过了一项法案，叫《远端存取安全法》。妈的，连远端存取他都要管，很烦呐、Remote Access Security Act 这个法案要做的事情很简单，把出口管制延伸到云端呐、法案的共同提案人呢，Molnar 讲了一句话，我觉得这句话是整个这个第6章最好的注脚。他说，中共的 AI 衍星呢，是靠的是取用放在中国境外的资料中心里面的美国晶片。干，那你到底要不要做这个生意呢？我不知道啊。来，这个法案让我们的法律跟上数位时代，明确表示云端算力跟实体晶片一样，都受美国出口管制法律规范。要有多落后、多落伍，才会觉得这是合理而且可行的。但是各位同学，你听出来的这句话背后的意思？美国自己承认了，过去这段时间晶片在哪里，跟谁在用它是两件事啊。管制管的是东西在哪里，而 AI 这个产业最不在乎是东西在哪里呀、它就是大脑，大脑在哪里都可以，你不需要拥有一台超级电脑，你只需要能连上它。而这就是为什么下一章要讲的东西啊，规模会大到让走私看起来像小孩子的游戏。人外有人，天外有天。谢谢 Sylvia Chang 走内的这个内容。Sylvia Chang 改天有空我们网剧要来啊，但是每次好像都遇到你要到台北去，所以没关系。所以你看，为什么我们要这样讲？就是因为最底层，就是人家把它写的跟什么故事一样，什么解放军高层那种烂事，那是最底层、最笨的说法。你真能搬就搬一整个2吨重的机柜啊，机柜搬不动，你搬资料中心嘛。那你如果都不行，自然有方法的。所以来，我们要讲今天晚上最重要的一章了。这个 chapter 是什么？这一章的起点是一个产业界的人跟我讲的观察。他说，现在有很多掮客啊，在世界各地想办法合法的兴建或者收购资料中心。有 GPU 货源的就盖最好最快的，没有货源的就去收购旧的资料中心，做的是境外服务，而目标客户还是中国大陆。我一开始听到这个说法，我说好，我个人是不相信内幕消息，但我觉得它合理，所以我就叫我的5个小兄弟，我希望接下来我能够收容更多小兄弟啊，因为我已经把 Cloud 已经升级到20倍了，然后我的 Grok 也升级了 ，ChatGPT 也升级了，就 Gemini 也变成一个美国豆包，真的很笨。好，算了，不要抱怨。
来，所以我去查了，我叫我的5个小兄弟去到处查。来，这件事情我发现不但是真的，而且背后有一个机制，我等下会慢慢来各位听。我们一步一步来。第一步，有货源的，盖最快最好的。我给各位一个具体的有官方文件的例子。Big Deal 这家公司呢，向美国证管会申报的文件里面写着，他们签了一份10年租约，在马来西亚盖一座新的资料中心，容量是21.7 IT 百万瓦。2027年第一季交屋，交屋嘞。好，这座机房规划部署的是什么？128座哦，GB300的 NVL72 系统。各位记得前面第4章有没有？一座 GB300 NVL72 2吨重130千瓦，市价370万到400万美金啊，128座光那个重量就将近256吨。走私集团搬不动一座，合法的资本在马来西亚一次摆128座。第二步，没有货源的，去买旧的，去买二手的。2026年6月，有一家叫做 IONX 的资料中心开发商用5亿美金买下了美国比特币矿业公司的 Genesis Digital Assets 创世纪数位资产的77%股权。母公司呢 SWI 集团是在阿姆斯特丹泛欧交易所挂牌的资产管理公司，管理规模呢约110亿欧元。买到什么？15座矿场，横跨美国跟瑞典。而真正的重点在这里，1.3 吉瓦的电力。各位同学啊，这是这一章的核心啊。他们买的不是机房，他买的是已经通电的电力。他买的是那块地，那个建筑跟那些电啊。1.3 吉瓦的电力啊，15座矿场横跨美国跟瑞典。有一份产业分析报告讲了一句话，我觉得这是整个2026年整个资料中心产业最重要的一句话 ：Energized power is now the asset, not the building。已经通电的电力才是资产，建筑物不是。SWI 集团的创办人兼执行长自己也讲得很白，他说电力连接是今天数位基础设施中最有价值的商品，而把老旧的加密货币挖矿基础设施转换成 AI 与高效能运算，是这些资产的最佳也是最高价值的用途。我跟你讲，在这个部分呢，中国大陆是绝对领先，因为它电用不完。因为时间矿场比特币矿场能提供的是全新园区给不了的东西，速度，因为它已经存在了，它已经盖了。从买地申请施工到通电，盖一座全新的资料中心要好几年啦。那比特币的矿场已经有电、有变电站、有冷却、有机房结构，你要做的只是改装，你把东西装进去就好。改装要多少钱？产业估算是每100万瓦是800万到1100万美金。以1.3 吉瓦来算的话，全部改完要100亿到140亿美金，而且这笔钱还不算那5亿美金的收购价。也就是说，收购价要5亿，改装要100亿呀。他买的根本不是房子，是那条电线。
而且这不是孤立呀、这不是孤立呀、另外一家叫 BitOrigin 的公司在向美国证管会申报的文件里面写，2026年4月宣布从数位资产挖矿扩张到 AI 运算基础设施，而且特别强调，他们买到的资产有先前已经签订的供应商协议客户协议跟资料中心的托管安排支持，不像那些还在开发阶段、还在拉客的 AI 基础设施专案，我手上已经有客户了，我他妈一转型，马上2026年第3季交付之后，在马来西亚开始商业营运。各位注意这句话的意思，他买的不只是机器，是一整套 relationship， 是一整套的 connection， 供应商谈好了，客户谈好了，机房谈好了，这已经不是盖机房，这是买一个现成可以马上开机的位置。第3步目标客户是谁？我们有一个已经被调查的案例Megaspeed 新加坡注册，马来西亚子公司被指涉购买将近20亿美金的辉达晶片，用于马来西亚跟印尼的资料中心，服务中国客户。2026年4月，贝恩资本旗下的 Bridge Data Center 终止了跟 Megaspeed 在马来西亚站点的合约，因为美方跟新加坡当局的调查。我要精准的讲 ，Megaspeed 目前是调查中，不是已经被起诉。但是那个机制，那个让这整件事情成立的引擎是2026年5月31号，美国商务部工业安全局发布了一份指引，只要买家的最终母公司在中国或澳门，不论子公司注册在哪里，购买先进 AI 晶片都需要出口许可。这条规则封掉了中国公司用新加坡、马来西亚子公司下单那条路，那条路走了1年多，有估算指出，光是2025年就有数十万颗加速器从这个缝隙流出去，现在不行了。但是各位，这个指引，人家的法律是遵照普世原则的，有一个概念叫做法不溯及既往。哪有像台湾这些鸡巴毛法律？你是吗？非民进党的，我的法律就溯及既往。一溯及可以几十年，法不溯及既往是多么重要的一个法律基本概念，现在当局根本不管了。好啦，所以你已经买到、已经装好、正在运转的晶片，可以继续跑。工业安全局甚至明文给了例外，已经持有先进运算品项，而且从事真实营运的业者，不必立即停止。它挡的是下一笔采购、下一次升级、下一座的 cluster 重集。各位同学，你把所有东西放在一起看，如果你在规则生效之前把机柜买到、运到、插上电、开始营运，那些算力变成一个永久豁免的资产。而规则生效之后，同样的东西你连买都买不到。所以不论价格，整组收购要最快，这不是在做生意，这是在跟一个法规生效日赛跑。插上电的算力是资产，没插上电的订单是废纸。这里就是为什么会有人愿意用高于市价的钱去买一整柜他其实不急着用的东西，因为他买的不是机器，他买的是一张不会过期的门票啊。还有一件事情，我觉得你要仔细听，有一份给西方基础设施基金的产业分析报告。这样描述现在东南亚竞争态势，西方的基金在东南亚走廊正在面对什么？愿意接受更低报酬来换取战略位置的资本。什么意思？就是我投资下去，西方希望有7%到10%，我3%我就接受。什么样的资本会在一个报酬率明明更差的地方抢着出手？答案很简单，那笔钱在乎的不是报酬，是那个位置本身。至于这些位置最后是谁在用，那就是接下来3年全世界的监管单位要吵的事情了。
哦，梅斯阿开赛说迟到抱歉，支持九哥使用阿萨布鲁道去单人阿尔巴猪大活动，请各位网友别吝啬按赞，手机热推，有余力者烦请点选置顶连结，一下是阿仔福利社选购精选商品，谢谢。有啊，我们有很多干不是，这是最近我买的书吗？还有一大堆，还有2本，这个我真的。我改天应该要请郭鬼鬼跟大家导读，为什么我们要读书，为什么要工作，还有《简商》这本书，这2本都是好书，而且我们卖的比那个博客来还便宜。你如果跟一罐蜂蜜一起买，你就赚到，因为那个运价包在一起，不到80块，完全赚到。那个 Mr. 阿开赛说，刚听到战斗陀螺，不好意思，我快笑死，1.25倍加速中。我们讲的是趋势吗？有人跟我讲今天明天呢，你在干什么啦？来，乙的那个吃法，我建议还可以配杏仁豆，但总之我都把一大堆东西一起加上去。OWTS 9999说，跟上斗内朱大好 ，GPU 产业链这议题真的很有趣。最近发现 Grok AI 比自己还会用自己架的 Ollama， 察觉自己比 Grok 还废柴真糗，但至少 Grok 帮我优化好了 prompt， 后面可以自己跟上。大概就是只有自己人才理解自己人要什么这个道理，也不是。我跟你讲，我已经进到了，我装了 Whisper， 也装了 Ollama。然后我再绕着圈在研究整个东西，但是因为我每天要学的东西太多，我不过就5天没有碰，我就忘记了我上次用 Ollama 在干嘛啊？但我跟你讲一个好笑的事情，我跟你讲，这个世界的 AI 假仁假义的人实在太多了。我告诉你，你去查查看 A 片的应用里面啊，它如果要翻字幕的话，几乎所有 AI 都会拒绝你。这个事情很妙。那 Grok 的 API 呢，应该是可以，可是总之很烦，算我不要多讲。这个 TLTW 说，不止电，试想中国实际落地应用的数量，配合开源特用模型，就可以理解老朱现在提的商业模式了，够用就好。不止哦，那个自驾无人车，我也很看好中国啊。为什么？因为它不用考虑隐私啊。他车子收集到所有资料都不用去识别化，全部就拿来再用，那个准确度会比老美要好很多。但是今天就先讲到这里。Camelo 0508，谢谢你的抖内，来，我们继续往下讲。不，我不是说鬼鬼不读书啦，我的意思是说，让他介绍也听起来很开心呐，对不对？不，我当然知道有粤语版模型，可是有一些问题是你要自己把它拼接起来，妈有一些好，就是这个讲复杂了，这讲复杂了啊！呼沟后说9040说之前听亮哥节目说你在整理中国学运的历史，我没有啊，我没找到相关内容，说他会做吗？中国学运很少啊，而且大部分你网络上资料找不到的，所以这个不是我不整理，是第一个没有人花$200委托，所以对我来讲没有动机。但是那个抗美援朝这个资料我还一直在收集，没错。所以不是中国学运啊，抗美援朝好不好？我很努力了，已经收了好几个月了，我要再看看有没有新的东西。好，那等等，不要扯歪了，我们继续往下讲。来，我们讲了一晚全世界哦，我们现在回到台湾，我们要先破除一个在网络上流传很广的说法。这个说法呢是照惯例，又是绿营要栽赃蓝营，
然后找了一个人 A。那要 A 谁呢？当然就 A 马英九。所以我一开始准备这一集内容，是我差点采信，后来让我的5个小兄弟呢去查法规原文，才发现错的。原来说法是什么？嗨呀！2012年呢，马政府把中国从战略性高科技货品的管制地区清单里面移出去，所以走私晶片到中国没有刑责。各位同学，这说法是错的，妈害我差一点相信，又是妈绿营在抹黑。但是马英九现在也很黑了，不需要抹。来，我们一条一条看。第一个，大陆地区从来没有被移出管制地区清单，从来没有。现行的经济部公告白纸黑字写着输出管制地区为伊朗、伊拉克、北韩、大陆地区、苏丹、叙利亚6个地方，大陆地区一直在里面。那为什么会没有刑责呢？因为同一份公告的下一句啊，对大陆地区的输入管制呢，输出管制，限12类半导体晶圆制造设备，其他战略性高科技货品输往大陆地区，适用非管制地区之规定。所以也就是你把什么东西都怪到马英九，结果是你民进党政府科技变了，你没有改，你跟不上时代。那12类是什么？是当年的了不起的东西。来，化学机械研磨机、光阻剥除机、光阻显影剂、快速高温热处理机、沉积设备、洗净设备、干燥机、电子显微镜、蚀刻机、离子植入机、光阻涂布机、微影设备。各位同学听出来了没？这12类全部都是制造晶片的机器呀，没有一类是晶片本身，更不用说装着晶片的伺服器。所以中国不是被移出名单，中国是被开了一个门，这个门的名字叫做有限管制，名单上有你，但实际上只管12样东西。第二个，时间也错了，这个设计是什么时候建立的？陆委会转载的国际贸易局说明写得很清楚，他说本部于91年间公告将大陆地区列为战略性高科技货品输出管制地区。民国91年呢，那是西元2002年呐，不是2012年呐，是2002年，差10年呐。而且那是陈水扁政府时期，不是马政府啊。那他当时为什么要这样设计呢？立法原意国贸局的说明也讲了，这是配合开放半导体晶圆制造设备赴大陆设厂的投资的配套设施啊，这是当年要搞曹兴诚弄的啊。各位同学，你听懂了吗？这扇门本来就是为了让晶圆设备出得去而开的啦。它不是漏洞，它是功能，因为你输出要审批。2002年呢，我们决定让晶圆厂的设备可以合法登录，所以我们建了一套只管这12样，其他放行的制度。那管这12样呢，就是你要审批，要送。这个制度在当时的逻辑是通顺的。24年后走出这扇门，是全世界最先进的 AI 加速器呀。门是为了设备开的，结果走出去是算力。为什么？因为国家没有进步，国家还在斗争。那第3章我们要讲罚则，我们特别讲清楚。我原本以为管制地区跟非管制地区的罚则差距是天文数字，错了，不好意思，不是。贸易法第27条，输往管制地区未经许可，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并科新台币300元以下罚金。贸易法第27之2条，输往管制地区以外地区未经许可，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300万元以下罚锾，停止其1个月以上1年以下输出入，或废止其
进出口厂商登记，各位注意看，罚金的上限两边都是300万，所以差在哪里？差在有没有人会被关啊？一个是刑事责任会留下前科，会有人进去；另外一个行政罚钱、停业、撤照。用最白的话讲，同一批货，如果里面装的是光阻涂布机，出口的人可能要坐牢；如果里面装的是全世界最先进的 AI 加速器 GPU 的话，最重就是罚钱加停业。差别不在钱，差别在于有没有人会被关啊。这就是为什么基隆这个案子，检方目前只能用伪造文书、背信这些既有的罪名去办，因为把 AI 伺服器卖到中国这件事情本身，在台湾的法律上不是犯罪，犯罪的是你为了卖它而伪造那些文件，所以就伪造文书，很轻很轻很轻。来，最后我要讲一个额外查到的事情，查核过程发现了一个非常北蓝的事情。什么事情呢？我请我的5个 AI 小朋友去查这份公告从2002年到现在的历次修正记录。经济部主管法规系统上关于这份公告的异动记录，最早一笔是民国90年6月26号，然后呢，直接跳到民国111年啊，中间20年线上系统查不到修正记录，而111年以后那几笔修正内容全部都是修正输往俄罗斯及白俄罗斯高科技货品清单。各位，一份决定台湾的晶片先进算力能不能合法运到中国的公告，它20年的修订轨迹在官方系统上是一片空白呀。我不知道为什么，别问我，也许是它没有线上化，也许它只写在纸本公报上。但是我要讲的是，一件我们现在急着要修的事情了，我们连它20年来怎么变成今天这样，在网络上都查不到。而现在呢，2026年7月17号9天前，贸易法部分条文修订草案一读，交付经济委员会审查。一读还没2读啊，更别提3读了。那搞什么？那扇门已经开了24年了，我们花了2个月把它排进委员会的议程，怎么可能 ？Mars VIP 说猪大 AXT 疯了，涨40%，合理呀，因为他们已经肚子饿很久。但是我们要讲一下，我们要讲一下原因啊。来，我先讲，接下来呢，你要面对的是华人区就是卖铲子的，有些人是挖洞的，然后在这个案子里面还有被告的，还有抢插电的，所以呢，哎呀，我觉得适合本地模型那都是瞎鸡巴讲的啊，你不要被骗了。XT 是磷化铟就是那个光收发器啦。你要买可以啊，但是不知道会怎么样，你要留意后续出口许可才能执行哦。如果它不能卖出去的话，没有用啊。来，我们先讲，有一批同学在第1分钟就要等这一段，为什么？因为我这边要讲股市啊，好不容易终于要讲股市啊，那股市也已经讲到现在多少？1小时43分了。好，没关系，就讲股市。你如果想要赚钱，我们想办法让你大赚钱。来，这条走势链牵动的，刚好是现在盘面上最烫的几家，我们现在就来兑现。再讲一次，再强调我说我不是股市分析师啊，所以我讲的是美股、港股、A 股。
都是公开事实，不是投资建议，是我帮你推论，好吗？帮你推论。那所以没有台湾公司，想都别想。我们把这条链上的公司分成3种角色：卖铲子的、被告的、抢插电的。第一种卖铲子的，淘金这里面最稳赚的人，从来不是淘金的人，因为你们不能走私，以你的等级，妈走私还没开始走私，你光想就被抓了。所以来这条链上卖铲子的是辉达、NVIDIA、纳斯达克代号 NVDA。各位注意一个很反直觉的事情，整集我们讲的都是怎么绕过管制，但绕过管制这件事情对辉达不是坏消息，因为不管晶片是合法卖、被走私在马来西亚被租用，那颗晶片都一定要从辉达手上卖出去嘛。走私集团是他的下游，不是对手啊。这件事情在这个星期得到了一次非常清楚的市场验证。我们刚讲的第2章那则新闻啊，辉达自己台北办公室的业务经理被台湾检方羁押禁见，这是彭博社说的，是全世界第一次有政府对辉达的员工采取法律行动，而且以我对台湾司法的了解，我觉得这可能是押人取供，这个最后很有可能是无罪的，因为你要怎么证明这个张姓经理，辉达台北办公室的业务经理有犯意？有犯意，好不好？来，各位猜一猜，那天有员工全世界第一次被起诉的辉达的股价怎么走？NVDA 在那一天是上涨，微幅上涨，美超微 SMCI 那天跌了超过5个百分点。头一则新闻压的是辉达的人，羁押禁见哦，台湾就是已经是乱压，压人取供了，跌的是美超微啊。各位同学，这个分歧非常值得玩味。市场在那一天用真金白银做出了一个判断，这件事情是美超微的麻烦，不是辉达的麻烦。为什么？没有小戴说，大家赶快按赞啊！我们拿到450个赞，至少可以往下一个方向走。来，因为在市场的眼里面，美超跟辉达的角色不一样。辉达是上游卖铲子的，晶片卖出去之后被谁转手，怎么跑到中国，那是通路的问题。而美超微是组装跟出货的那一环，他的共同创办人被美国起诉，他的台湾分公司被搜索，他的员工被羁押，这些是他自己身上的伤。顺带一提啊，台湾有很多人炒股的时候只看头条，你迟早会死。我建议你还是去买战斗陀螺，头条很吓人，细节很不同啊。正是市场最容易误判的地方。标题写什么辉达卷入走私案，你心脏一紧，结果点进去看，被指控是因为业务经理，公司本身没有被指控。那真正会影响 NVIDIA 是什么？不是走私啊，是这一集讲的另外2件事。白名单砍半跟 H200在中国海关卡关啊，这2件事情影响的是它中国区营收能不能认列，能不能合法认列。而且辉达自己已经把中国资料中心的算力排除在财测之外了，他自己都不算了，这才是财报上实实在在的变数啊。第2种呢是被告的，这条链上有一家公司自己走上了被告席，美超微、纳斯达克代号 SMCI。我第2章讲过，美国司法部起诉了他的共同创办人，各位，这是一个很典型的
公司治理风险案例。当一家公司的创办人陈琦被卷进出口管制的刑事案件，市场要重新定价的不是它的产品好不好，是它的法遵、合规成本跟治理风险。这种东西财报上看不到，但它是真实的。而 SMCI 这几个月走势几乎就是这个案子的即时心电图。6月29号，台湾的检调搜索他的办公室，当天盘中跌8%。7月初，4名员工被约谈，2人被羁押，再跌。7月28号，辉达员工被押的消息出来，又跌超过5个百分点。每一次司法工作，市场就扣1次分。但我这边要挑一个非常重要的对照，因为只讲跌就在挑数字。同一段时间，这家公司的营运数字是这样子的：它的第4季初步财报更新提到，新增订单超过600亿美元，创下历史新高的在手订单，毛利率预期还上修了。各位同学，你要看清楚，一边是史上最好的订单，一边是史上最重的司法阴影。一家公司可以同时是这2件事，而市场现在要做的判断就是订单跟治理风险哪一边比较重。这不是我能替各位回答的问题，我只把两边的事实摊在桌上，各位可以思考看看。也就是业绩怎么样，跟它有没有司法过程是2回事。我只陈述司法事实。第3种呢，抢插电的，还记不记得我们第7章讲那个抢在法规生效日之前插上电的逻辑？这件事情呢，在上市公司里面有一个很具体的体现。Big Deal 纳斯达克代号 BTDR， 它原本是挖矿公司，现在向美国证管会申报，要在马来西亚盖一座资料中心，规划部署128座 GB300、NVL72。这是我们整集在讲那个抢建潮，只是这一次它是一家你可以在公开市场上看到的公司。挖矿公司转去做 AI 算力这是2026年一条非常清楚的产业叙事链。需求端呢？需求端最大的2个名字，字节跳动没有上市，但腾讯在港股香港代号0700有。我第6章讲过，有报道指出，腾讯透过日本大阪、澳洲雪梨的资料中心取得 Blackwell 的算力，当时那个做法不违反美国出口管制。腾讯代表的是中国科技巨头算力迁徙这条需求线。晶片进不了中国，那就把工作负载送出去。港股这边的气氛跟美股是很不一样的。7月底这一波呢，恒生科技指数单日涨了逼近3%。我跟你讲，你从年初就知道你应该要想办法买港股，但是现在又太高了。恒生指数逼近26000点，创这一波的反弹新高。腾讯当天涨超过4%，整个大型科网股是往上冲的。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美国那边在抓走私，在压人，在收紧白名单，港股这边在涨 AI， 这2件事情不矛盾啊。因为对中国的科技巨头来讲，管制越紧，谁有算力这件事情越值钱。你手上有合法取得的境外算力，那就是稀缺资产。但腾讯这条线也有它自己的争议，市场对它的分歧不在走私，在它的 AI 投入到底值不值？投多了烧利润烧现金，投少了技术落后。这个问题现在在陆港投资圈吵得非常凶。我们把这一点放在这里，留给各位自己判断。谢谢鲁鲁米的抖内。那 L 小戴也说了，我们再多40个赞就能达到450个赞了。我们一波一波往上走。所以我这样讲，看起来中国政府的立场是，我不要大开大合的开放 NVIDIA 的 GPU， 因为国家有国家的政策。但是你私底下想办法弄算力呢，我不会介入，就这么简单。国家有国家的领航方向，然后厂商要自己想办法。来，接下来当然要讲了，国产替代这条线，寒武纪上海科创板代号
688256，它是华为、升腾之外 A 股上最直接对应中国自己做 AI 晶片的标的。2024年的营收约人民币11.8亿，但净利是负的，亏损4.6亿。根据另外一份整理，2025年营收8.5亿，净亏约7.8亿。这是一家还在烧钱的公司。那为什么它的股价蓄势这么强？因为它的想象可能性无穷。在中国投资人的论述里面，它被讲成国产替代的龙头，中国未来的辉达。支撑这套论述的，正是第5章、第6章讲那个现实，缺算力、缺推理算力，买不到辉达的新卡。但是记不记得我前几章都有讲过的结论？国产替代到现在还填不上缺口，所以黑市价格才压不下来。这句话有两面的概念，对投资人来说是题材，对使用者来说是痛点。题材有多热，就代表痛点有多痛。所以寒武纪这条线，你要同时看2个东西，一个是国产替代这个叙事有多强，有没有实际成绩。第二个是它财务基本面还在亏损，这2件事情同时为真了。所以我们再补一句给各位当风险提醒：7月的 A 股正在经历一轮主动去杠杆、两融连续下降，科技赛道的杠杆资金在出场。题材热不等于资金安全啊，这是客观市场状况，不是我的建议。台湾呢是这条链的制造核心，但是我不能分析台湾的上市公司。那我们只说台湾有2家上市贵公司的办公室被检调收锁了，你们自己判断，好不好？那这一章我用一句话收尾：这条产业链最讽刺的地方在哪里？在于走私的人赚钱，掮客赚钱，抢插电的赚钱，但赚的最稳的、最不会冒任何法律风险的是那个把铲子卖给所有人的人。管制挡得住晶片，挡不住淘金热本身。只要淘金热还在，卖铲子的就一直会是这条链上面笑得最开心的那一个。但是最重要的事情是哪？全世界第一次有辉达的员工被羁押禁见了，好不好？来，各位，我们终于要到结论了。我们今天晚上走这条路很长，从吉隆坡的4个行李箱到基隆仓库的50台伺服器，从1把吹风机到128座的机柜，从2002年的12类晶圆设备到2026年7月17号的一读法案，我们把整件事情说成3句话。第一句，在这条链上面被抓到的永远是最笨、最底层的那一种，搬晶片的被抓了，用吹风机撕标签的被监视器拍下来了。基隆港那50台货还没有出港，就被扣了。而那4个提着行李箱走过吉隆坡海关的人，到今天为止，没有人说出他违反哪一条法律啊。字节跳动在马来西亚那36000颗，辉达说只要合规就完全合法。腾讯在大阪跟雪梨那15000颗，当时的规则管不到。执法的成本是一个筛子啊，它筛掉了笨的，留下来聪明的，而留下来那些规模大了100倍。第二句更重要的是，真正的资产不是晶片，是那条电线。今天我做这一集最意外的是这个，我原本以为这是一个关于晶片的故事，做到最后我发现这是一个关于电的故事。所以台湾为什么搞台湾的 LLM 搞不起来，台湾 AI 搞不起来，因为我们他妈缺电啊！为什么缺电？去问林义雄啦，林义雄现在是不是在吹冷气呀？因为一座 GB300 NVL 72啊，2吨重130千瓦，翻着走插不上电啊！好，这个辉券又提醒我要赶快把狗皮膏药插上去。来，这是我们本台的抖内连结，有绿界，有支付宝，有微信支付，有 PayPal， 还有各式连结。好，所以真正现在问题变成是能源，能源最优先呐。台湾就是要感谢林义雄把全台湾都锁死啊，所以钱不去追晶片啊。钱去买已经通电的矿场，
5亿美金买1.3 吉瓦，改装要花140亿美金，买的不是房子，是那条已经接上去的电线。而美国那一条最终母公司的规则不溯及既往，已经插上电可以继续跑。所以抢建潮的本质跟抢买机房的本质不是抢市场，是抢在法规生效日之前把插头插进去。L 小戴说还差12个按赞，赶快，各位赶快按赞，就这么继续啊！所以插上电的算力是资产，没插上电的订单是废纸。这就为什么会有人不论价格，因为他买的不是机器，他是买不过期的门票。第3句，这一句话讲给台湾听的啦。我们制造全世界的算力，台湾的伺服器出口2024年达到215亿美金，年增110%。2025年前10个月再增140%。而在这条全球最长、最贵、管制最严的供应链上，台湾是那一站把 AI 伺服器卖到中国本身不构成犯罪那一站，不是因为谁通敌，不是因为谁把中国从名单上划掉，是因为24年前我们为了让晶圆设备合法登陆，开了一扇只管12样东西的门。那扇门开得非常合理，然后没有人记得去改它的尺寸，通通都忘记了。因为台湾在过去这24年只有内斗，一点进步都没有，我们的法规就留在原地，像个白痴一样。而今天呢，走出那扇门的是全世界最想要的东西。所以我今天晚上在讲的等价交换是这个。你要一个开放有弹性的对产业友善的出口制度，你就会得到一个很难管的出口制度。你要一个能在24年前让晶圆设备顺利登陆的门，你就会在24年后看着 AI 伺服器从同一扇门走出去。这不是有人做错了，这是当年那个选择的价钱今天要实现了。而账单上写的不是罚款金额，账单上写的是当全世界都在用刑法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还在用罚款。美国起诉的是共同创办人呢。求刑是以年计算的，新加坡起诉了公司实体，查扣了豪宅，而在台湾把 AI 伺服器卖到中国，最终是罚300万，停业撤照。而且你把台湾的辉达公司的经理羁押禁见的，刺激吧？检察官只能绕道去办伪造文书啊。因为那批货本身不犯法，所以我觉得很好奇啊，谁他妈伪造文书会被羁押禁见的？好，这个 L 小戴说我们现在有450个赞了，谢谢各位。各位同学，最后我要讲一句话啦，我们常常说台湾有细盾，说我们掌握了全世界最关键的制造能力，所以没有人敢动我们。但今天晚上这个直播这个案子告诉我们的是啊，细盾不是被外人打破的，它是被有牌照的自己人用一把吹风机跟一份没有人记得要改的公告从里面撕开的。真相总是伤人，而最伤人的是，这不是任何人的阴谋，这只是24年没有人回头看那份公告而已啊。好啦，各位，谢谢 L 小戴这个一路吹赞，吹到450个赞。接下来希望我们可以继续看看有没有未来的可能，好吗？靠腰。所以呀，那你看台湾现在怎么办？没有救了！不要再跟我讲什么 AI 可以拯救一切。台湾是研究不出来我们的 AI，没有主权 AI，没有台湾自己的大语言模型，什么屁都没有，因为你通通都是来骗钱的，好不好？谢谢以望翁去跟 L 小戴说谢谢。好，所以各位啊，我要看一下我的抖内。
来，这一位网友呢，昨天就讲说，我们都包成那样了，为什么寄到上海会爆？什么照网友说，以我寄货经验，包成这样会破，有点像人为造成的。干，我真的觉得吗？算没关系，上海那一单我又寄出去啊，为了寄这一单，那一个鸭脚木一罐1200块新台币，我已经花了5000块的成本了，我就是要把它寄到。操妈！我不信，我跟你讲，这次再破呢，我就准备换顺丰。这个白小洛说是笑一笑，还是笑着笑着就哭了？我原来爱跟妈妈讲这些，她大部分时间都皱着眉说台湾百姓真可怜，普通日子人大概觉得很难笑吧。这个我就不知道。还有网友来检举说，现在吴子嘉跟平秀玲连在一起啊。哎，我跟你讲，有网友问说，要不要做一集直播讨论那个郭正亮跟吴子嘉怎么分工？我想说，你拿200块，不是你拿200美金来抖内，我就做啊，啰嗦。好的，有这个什么什么泰小小抖一抖，什么什么泰有一段时间没见面啦、然后呢，这个什么什么琛哥啊，也抖内了。Iden Diver 说补一下，等等看回放，今天还不错，蛮精彩的。然后什么什么轮，谢谢你的抖内。诶，昨天什么什么屏抖内了不少，他说支持，谢谢你的支持哦。哦，什么什么学说，我想不出来台湾能避开步上乌克兰后尘的可能性，这个事情值得讨论，但是我可能不会做，我可能不会做直播，什么什么学，谢谢你哦，什么什么伟，好，这个玻璃瓶你要考虑蛋的那种包装，蛋与蛋之间也要隔开。我跟你讲，我再不行，我下次就用那个凝固剂啦。妈，把那个东西先包起来之后，喷那个，整个喷成一个保利龙，我看你怎么做。来，Eason TW 说期权小赚，分享国际趋势，感恩。低调的进，我很低调了啊。买机票，再不然就是妈，我再花下去，我就可以面交了，好不好？心存善念，积压进见；遇事不决，积压进见。卖 GPU 积压进件，辉达员工积压进件。好了，今天既然到了这边，又到了投票时间，各位，今天的内容，如果你觉得这个脚本好，讲的也好，请按一；如果你觉得脚本好，但讲的不好，请按二；如果你觉得脚本讲的都不好，请按三，好不好？但是上海那位网友愿意千里迢迢下定，我一定舍身以报。所以我跟他讲，第一波如果摔破，请你把那个东西挖一挖，存起来，因为鸭脚木是很会结晶的，所以基本上还可以。上海面交，对啊，得罪校长，积压进谏。来，我们顺便一边看一下我的意见调查，是在你的生活中有没有使用 AI 呢？有53%是我是轻度使用者，23%是没有完全不碰，17%是我是中度使用者，7%是我没有 AI 就不行。总投票数614票。比望翁说，根本是博士级的内容。
虽然 McKinsey 说我的成本好像可以买去上海机票了，但是有去程没有回程啊，还面交嘞。哎呀，我跟你讲，这个 QUO 说，让我告诉你一件事情，不管黄仁勋在台湾吃了多少夜市，参加了多少餐厅，他唯一不会做的事，他绝对不会见到赖清德，绝对不会见到卓荣泰，绝对不会见到萧美琴，绝无可能。你记住这件事情，我跟你保证。你以为黄仁勋是白痴哦？什么人能见，什么人不能见，他会不知道吗？所以这些人就算想见他也见不到，你就不要多想了。就算是什么台北电脑展 Computex 也见不到，没有。我是本田比金压进见，这不知道能不能押个韵什么东西。虽然他可以见习近平啊，但他绝对不会见到赖清德，因为不能，好不好？老黄是多精明的商人呐、你不要说这样，绿营高层也不可能哦，任何有党公职人不可能哦，除非你有一个立委躲在底下 surprise， 否则不可能。所以都不用多想了。好了，没想到今天的抖内从一开始的没人抖内，到最后变那么开心。那我们就这样子跟各位说拜拜啦，拜拜拜拜！明天是高市早苗专辑哟，相当有趣，请各位务必要听，好不好？哦，还有最后讲一下，我们那个红蛋比蜂蜜啊，只卖2周，卖完不卖，因为货不够，货不够。好不好？就这么简单了。好了，跟大家拜拜，记得有空到我们置顶地方参加网聚跟连结之类的。拜拜拜拜。